下面我们来具体学习6种邪气：风、寒、暑、湿、燥、火，它们的性质和致病特点。首先，我们来学习第一个风邪。风邪是指的自然界中具有风之清阳开泄、善动不拘的特性的这种外邪。风为春季主要气候，所以风邪之病以春季为多。但是，一年四季都会有风，一年四季也都可能会因为风邪而导致病变。风邪侵犯人的途径主要是从皮毛、肌皱侵犯人体。风邪的性质和致病特点主要有以下3个：风为阳邪，其性开泄，易袭阳位；风性善行而数变，风为百病之长。首先，风为阳邪，其性开泄，易袭阳位。其中，阳邪是指的风具有清阳、生散、向上、向外的特性；开泄是指风容易使肌肉疏泄、开张而出汗。风邪易袭阳位，阳位主要是在上、在表、在外的部位，比如在上的头面部、腰背部的阳经的部位，或者是体表的肌肤、毛发等等。这些部位容易受到风邪的侵扰，就会导致上部的头痛、腰背部的身痛，或者是皮肤毛发的汗出恶风等等这些症状。风邪的第2个特点，风性善行而数变。善行是指的善于行走。风邪之病具有定位游移、行无定处的特点。比如，以风寒湿3气杂质而引起的痹症，如果见到有游走性的关节疼痛，疼痛没有固定的部位，中医称之为行痹。因为以风为主，所以又称为风痹。数变的数是快速的意思，数变是快速的变化。风邪之病具有发病迅速、变幻无常的特点，比如风疹，可见于皮肤瘙痒、发无定处、此起彼伏的症状。所以我们如果看到这种皮肤的病表现为皮肤瘙痒、发无定处，一会儿前胸，一会儿后背，一会儿上一会儿下的瘙痒，这种通常可以辨识为风邪引起的病症，要用祛风的方法去进行治疗。风邪的第3个特点，风为百病之长。这里的百病之长是指的风为6淫之首。6淫，风寒暑湿燥火，其中寒邪、湿邪、燥邪和热邪都可以依附于风而侵犯人体，形成风寒之邪、风湿之邪、风燥之邪、风热之邪等等。它们会引起风寒症、风湿症、风燥症和风热症。所以古人说，风邪为外感病因的总称。以上是风邪的性质和致病特点。下面我们来学习寒邪。寒邪是指自然界中间具有寒冷、凝结、收引特性的外邪，通常以冬天为主要的气候。不过夏天也可以见到，比如空调房，或者是吃了冷饮等等。寒邪的形成途径主要有5个，比如冬季寒冷太过、气温骤降、淋雨涉水、汗出当风、空调过凉等等，都可以引起寒邪侵入人体。寒邪又分为外寒和内寒，其中外寒是从外面感受的寒邪，它有2种途径侵犯人体。第一个是伤寒，是指的被寒邪所伤，寒邪善于肌表，淤恶体表的胃阳。第2个途径是重寒，是指寒邪直中于里，伤及脏腑的阳气。内寒是指的机体的阳气不足，失去了温煦，它会表现出虚寒象。外寒和内寒虽有区别，但它们之间是相互联系、互相影响的。比如阳虚内寒的人很容易感受外寒，而外寒侵入机体，如果积久不散，又会常常损伤人体的阳气，导致内寒。寒邪的性质和致病特点又是什么呢？主要有以下3个方面：寒为阴邪，易伤阳气；寒性凝滞，
和寒性收引。首先是寒为阴邪，易伤阳气。寒是最典型的阴邪，容易损伤人体的阳气，它可以导致人体的阳气不足，使阳气的所有的功能减退，比如推动温煦、固摄、气化的作用都会减退，从而使脏腑、经络、气血、津液的功能也会减退。比如寒邪袭表，它可以阻遏人体的阳气，会导致体表恶寒重、无汗、鼻塞、流清涕，或者是脉浮紧等等。如果寒邪直中内脏，比如寒邪直中脾胃，会导致脾阳受损，出现脘腹冷痛、吐泻、心寒肢冷等等；或者是寒邪直中少阴，就可以导致心肾阳虚，出现恶寒倦卧、手足厥冷、下利清谷、小便清长、精神萎靡、脉微细等等这些症候。所以寒邪最容易损伤人体的阳气。寒邪的第二个致病特点，寒性凝滞。凝滞是指的凝结阻滞不通。寒性凝滞的致病特点有2个：寒性主痛和寒凝经阻。寒凝滞痛是指寒性凝聚，可以导致脏腑经络的气血阻滞，气机闭阻不通则痛。这种疼痛是以得温痛减、遇寒痛增的寒痛为特点的。寒凝经阻是指寒邪伤阳，不仅使经络气血的阻滞不通，还可以使津液凝结，化为痰饮。所以寒邪引起的气血津液阻滞不通，会导致气滞、血瘀、痰淋等等病症。寒邪的第3个致病特点，寒性收引。收引也就是收缩牵引。寒性收引是指寒邪会导致肌奏、经络、血脉收缩挛急，引起病变。它的致病特点有3个：寒收奏闭、寒引脉紧、寒引经急。寒收奏闭是指的寒邪伤表，肌奏闭阻，会导致胃阳被遏，会出现体表恶寒无汗。寒引脉紧是指的寒克于血脉，使血脉挛缩，气血凝滞，从而出现头身疼痛、脉紧等等。寒引经急是指的寒邪损伤了经络关节，经脉收缩拘急，表现为关节屈伸不利、冷厥不仁等等症状。从上面的讲述中，我们可以看出，寒性凝滞可以引起疼痛，寒主收引也可以引起疼痛。所以在急性剧烈的疼痛的患者中，除了严重的外伤或者是结石阻塞之外，通常都为寒邪所导致的。以上是寒邪的性质和致病特点。本节课就讲述到这里。